国神山呢，到底可以领先多久？如果以台积电目前的技术来说的话，它目前是独霸全世界。实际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，就是因为去年的时候呢，英特尔就是全世界过去呢在 IC 半导体里面技术最先进的英特尔。那在我们台积电刚设立的1987年的时候，当时我们台湾的技术大概落后英特尔至少10年以上。可你看，经过30年之后，我们终于追上英特尔，而且要赢过 Intel， 因为去年在7月的时候 ，Intel 直接承认说，我们 Intel 的7奈米很难量产啊。那我们台湾在去年7奈米就已经量产出来了，今年甚至我们的这个 iPhone 的用的新产品已经是用5奈米的这个产品嘛。所以整个看起来的话，是台湾已经几乎是把 Intel 赢过去了。那除了赢过去之外呢 ，Intel 也说，那没办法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主要是在于说 Intel 整个误判形势。为什么说误判？我就说我们台湾在半导体的领先呢，绝对不是一个偶然的这个状况，因为我们知道，我们前一阵子如果看这个媒体报道，不是很多人就说，他开在高速公路的路上，看到一个大箱子，一个大箱子载的那个极紫外光机啊，就说哇，撞到的话还得了？为什么？因为那个极紫外光机大概是用3个这个货柜机组装起来的，一台价值1亿美金、嗯，那你撞到它的话，你就完蛋了，你可能比这个超跑都还要更加夸张的一个数字。那个极紫外光机要做什么呢？那个极紫外光机在做在我们啊。一颗晶片上面来说，你要把这个晶片的这个图案把它弄上去，所以你要用所谓光刻，把它刻在线路刻在这个晶片上面。是。那刻在晶片上面的时候，那个光刻机，那个所谓的极紫外光机啊，它发射出来的波长大概是13奈米。那13奈米的话，你画在里面的这个线路是5奈米、6奈米，这个就可以画得出来。但是因为 Intel 一直不想，他就觉得说啊，我不要用这种极紫外光机，这么贵的这个价格，一台要1亿啊，我干嘛要买这个东西？所以他用的是所谓的深紫外光，就是上一届。他觉得说啊，用我的技术呢，深紫外光发出来的波长是193奈米，你就知道，193那什么意思呢？你就用毛笔呢去写字一样，这样一个状况，在毛笔字用这个当成这个小方格这样写字，所以很难嘛，所以 Intel 一直没办法克服，因为他技术判断错误，那所以导致说他在去年的时候可以说是兵败如山倒。那他现在呢说啊，好了，我要重新再买这个极紫外光，然后去追台积电，有没有可能？不可能，因为现在极紫外光全世界只有一家厂商能生产，那就是荷兰的爱斯摩尔。那爱斯摩尔的单呢，今年大概预计要生产40台，它都已经出来了，40台里面一半要给台积电，另外一半大家抢。所以前一阵子不是三星的这个老板这个李在镕，虽然他现在被关了，他前一阵还跑到荷兰去固装嘛，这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嘛。所以如果你评估的这个目前的状况来说的话，几乎全世界是没有人能够追得上的。那这个有一个问题就是，那可以领先多久？像领先对手这么多，刚刚把对手都打趴，应该可以领先多久？我们领先 Intel 的话，大概是约莫是一个世代左右，一个世代大概是1-2年的这个时间啊。那如果领先这个韩国目前是跟我们在追近，韩国是最有可能跟台积电有机会会互相 PK 的一个地方。另外一个，如果我们按中国的这个技术来讲的话，中国目前最先进的技术是中芯半导体。它的是14奈米，14奈米来说的话，跟我们台积电的5奈米呢，大概差多少呢？14奈米这个中间来说的话，有一个叫做10奈米，然后还有一个叫做7奈米，所以至少落后3个世代。那三个世代如果一年平均大概是2年推进一个世代来算的话，大概落后6年到7年。但是其实落后的时间，我认为应该更久。为什么叫更久呢？因为他们这个14奈米呢？我们所谓的一个产品的成熟度是说能不能够大量的量产。那目前台积电的5奈米已经大量量，我相信买这个 iPhone 新产品的，它就是用5奈米的这个新产品。甚至去年呢，不是我们9月的时候，华为不是跑来台湾吗？这个赶快把这个飞机载捞货，对，能载都载。那一颗所谓的麒麟9000也是用我们台积电的5奈米，所以也就是说台积电的5奈米是已经是成熟的产品。但是目前中芯的14奈米。很不好意思，目前并没有看到太成熟的产品，所以如果我们在14奈米现在是小量的量产，那小量量产如果说我们再往回推的话，它现在可能落后台积电至少是，我认为至少是一个大概8年到10年的这个时间。那问题在哪里呢？问题在于说，因为美国对它制裁，美国已经把它列入贸易的黑名单，你未来没办法取得美国的新技术。没办法取得相关的这个状况的时候，他就没办法前进。所以这卡的越久，他就落后的越多。像我们以台积电为例好了，台积电在这个约莫是明年可以有
才开始量产所谓三奈米，然后紧接着在后年2024、2025年的时候有二奈米。那之后如果中国还是停留在14奈米的话，那个差距就越拉越大。那这个差距拉大会有什么样的状况？我就跟大家讲，大家都在讲说，哎，这个美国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就是大家评估说，哎，为什么是荷姆兹海峡？这个刚才静平有讲到，为什么是21？因为有很简单的一个理由，就是未来的武器是完全不一样的规格。你可以看，哎，我们到现在大家如果都用过这个 iPhone 的手机，你就知道，5年前的 iPhone 跟现在的 iPhone 差多少？你光是网速就差很多。那这个用在国防上面有什么样的状况？你看前一阵子那个 F-35 不是飞到这个叙利亚去狂轰滥炸一通，把这个萨姆300、萨姆400这样蹂躏过了之后，哎，出来回来，哎，萨姆300、萨姆400都没有任何的反应嘛？对，因为萨姆300、萨姆400是俄罗斯号称全世界最强的防空飞弹，连中国的红旗系列可能都没它强嘛。好，那结果 F-35 进去之后蹂躏一边之后出来，哎，居然都没有开启，为什么？这就是科技实力的差异。因为在 F-35 的战机上面来说，它搭载了有一颗叫做我们台积电生产的14奈米的这个叫做 FPGA 晶片，那这个晶片是可以做什么？它可以做一个通讯，还可以做一个综合判断，甚至它上面有配备 AI 晶片，它可以算得很清楚嘛。你这个萨姆300的雷达瞄准到我的时候，我也看到你啊，我看到你的时候，我们就好像西部牛仔在比枪一样，我开得比你快，你就完蛋了嘛。对，那这个就是比速度，比一个反应力。那这个很不好意思，就是晶片速度越快，它就是越强，这是不变的道理。你5年前的晶片跟现在的晶片就是差的非常非常多的一个距离嘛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美国要把台湾找到，为什么要把台积电找到美国去？是我们台积电的这个5奈米的工厂，2024年要量产，2024年大概是约莫是现在3、4年后。那你说5奈米那有什么用呢？哎，不好意思，5奈米当时已经也是美国最先进的厂之一，中国到那时候的话，如果一直封锁，他那时候也是只有14奈米，这个差异性就会拉得非常非常大。所以我才说嘛，拜登上台之后，其实我不认为说他会松手对台湾最科技的管制。另外一个，大家最近在讨论说德国。其实我觉得讲到这个德国，我觉得我有一个故事一定要跟大家讲。是在我们台湾的经济部长蛮亲中的，不是吗？哎，对，他居然会来这个跟我们台湾求救。好，那我觉得这个非常的，我觉得我们就是说台湾人要看这个故事，就是说你强大，人家才会尊敬你。是为什么？这是在我们台积电刚设立的时候，1987年、88年的时候，他刚设立的时候呢，因为台积电没有人要做，没有人要这个产能填不满，于是他就说：“哎，那我去跟德国。”德国那时候有一家公司叫西门子，那就说：“哎，我们这个做这个DRAM好了，DRAM的技术西门子有，我们去跟他求。”就当时台积电组了一个团队，那个团队大概有20几个人，浩浩荡荡的，然后坐了飞机，1988年、87那时候交通也不是很方便，辗转飞了20几、20-30个小时，飞到慕尼黑，然后去拜访这个西门子公司，就说：“哎，你是不是可以寄转给我们？我们去求他哦。”结果他呢，他们根本就20分钟就把我们打发，就说：“哇，我们不想，你们什么公司？我们没听过，理都不理你。”就这样，30年前我们是被西门子这样拒绝的、哦，就30年后，现在是德国经济部来求我们，这个差异差在哪里？差在你有实力嘛？你有实力，德国就算是他在亲中，你有实力，他还是要必须要跟你求嘛。是，所以这就是这样。那我在讲，其实台积电今天能这样成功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们要感谢非常多人。我觉得第一个我们要感谢的一定是李登辉总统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借机用人的政策里面来说，阻挡了很多台湾的高科技业或是台湾的先进产业往那边发展。再來就是说，台湾这几年的对于这个中国防范中国的这个人才，我们人才外流到中国这些，我觉得有做一些相关的防堵作用，才让我们台积电或者说我们的保密的这个跟中国的科技的保密这些，我觉得都做了相当的成功。那我觉得也要继续做下去，因为中国要发展科技来说的话，它最快的方法是怎么样？就是投台湾，就是从台湾挖人，挖走一定是最快。你看他这几年在半导体上挖了我们梁孟松啦、啊，挖了一堆什么蒋尚义，最快方式就是挖台湾人、啊，偷的最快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包括我们的我们的政府，还有所有我们立委们，我觉得我们一定要非常关注这一点，不要说美国这边封锁老半天，最后最大破口出现在台湾、台湾的人才技术都一直不断流到中国大陆，这反而会变成是一个不能原谅的事情。没错。